爸爸妈妈不在家，今天我又当老大，不能玩火太危险，我还能够干点啥？老爸说电很强大，我来研究一下它。哇，噼里啪啦真有趣，好想用手摸一下。Oh no！ 小贝，你怎么了？老爸，你说电很强，我想试一下真假，所以我把插座拆了。都跟你说过电很强，很危险了，你为什么还要去碰？玩电很危险，会把人变炸了，我们一定不碰它了。